现在我们准备去往法国最著名的博物馆之一——奥赛美术馆。它坐落在充满浪漫气息的塞纳河左岸，与罗浮宫隔着塞纳河相望。那疫情缓和后重新开放的奥赛博物馆和以往的大排长龙相比，实在是太不同了。只需带备疫情下要求的证明文件就可以入场了，内容和我上次介绍的罗浮宫一样哦，详情可以看回之前的影片。请大家观看之前订阅点赞欢乐无限哦，我们开始奥赛之旅吧。进入到奥赛美术馆后，第一个看点绝对是火车站的原型哦。它的外观至今还保留着原来1990年车站的模样。最吸引目光的就是室内巨大而金碧辉煌的时钟，就是当时车站留下来的艺术品之一哦。那这个法国巴黎近代的艺术博物馆收藏了1848年到1914年的绘画、雕塑、家具还有摄影作品。现在位于一楼的大厅，中间是雕塑，左右两边的展间是不同的画派哦。这边最值得参观的就是一楼的豆家特展，以及五楼的印象派画区，那给赶时间的朋友们一个游玩的参考。今天终于有机会可以观摩到梵谷、雷诺瓦的著名欧洲后印象派艺术家作品。好，话不多说，和我一起欣赏这里的珍藏吧。找不到梵高的画作哦，因为最多人围观欣赏的一定是梵谷的自画像哦。一定要和梵谷大师合影哦。那他的另一幅作品《龙河上的星夜》更是无人不知不晓了。自己看了这么多的名作，是不是开始有点审美疲劳了呢？我们可以望向窗外的风景，从馆内可以欣赏到美丽的巴黎市区，比如法国著名的蒙马特圣心教堂，还可以远远望到地标性建筑埃菲尔铁塔。草地上的午餐，后
期超惊喜的是，我在这个画册前的拍照合影被选入了奥赛博物馆主页的旅游精选封面哦，超开心呗！这绝对是我在奥赛博物馆的意外之喜。摄影作品展可以慢慢回味一下年代久远的电影作品。鼓楼的大钟是最热门的观景点和拍照点哦。这里还有充满复古怀旧风的咖啡馆，中间的一层还有很多的欧洲雕塑，我们可以一起慢慢欣赏一下。在这里真的可以感受到法国人对艺术满满的热爱与热衷之情，作画和写生沉浸在静谧美好的时光里。最后我们来到了充满中古世纪韵味的欧式家居展览，这里也是必不可少的一环哦，跟着我一起进去一探究竟吧。Bye.